大家早安呢！看到这个造型，俺今晚人在单杠，很久没有来东港了。赢完后，俺再处来个咱单杠。今天呢，好玩的，要跟着咱的电套杠，跟咱的文王来去玩船纪念馆那边展览，顺便来看一下玩船展览馆里面有啥。我们等一下会拉着这艘船呢，来走去我们的博物馆。各位，现在休息时间啦，来东港必吃这个烤馒头每次来一定要吃，超好吃的烤馒头。现在是我们时间到了我们准备请我们的温王丁丁啊，震撼声即将来了。好，准备了，我们鸡皮疙瘩声音出现了。玩船出来喽！各位，我们现在这段路啦，我们就跟着洪牙公慢慢的带着咱的展示的玩船来咱的玩船文化馆。我们等下去的那个玩船文化馆啦，其实它已经启用落成一段时间了啦。这次是比较特别，是结合我们东龙宫的一些玩船文化。各位，我们即将抵达我们玩船文化馆。来到玩船文化馆内了，我们都进来啦。超壮观！展览玩船，还有我们的洪牙公已经就定位了啊！现在他们准备那个祭典科仪啦。好，各位，我们翁尊州在忙的时候呢，我们现在先上楼帮大家开箱一下我们这次的玩船纪念馆。好，Go！好了，我
大概讲一下现在这次的活动啦。王船文化馆其实屏东县政府的，这次是屏东县政府举办的。我们刚刚拖回来的那一艘王船呢，那可是隶属于东港东龙宫的。我们这次呢，县政府配合东龙宫结合这个展期，那艘小王船会在楼下展期2年。这里现场有一艘大王船是永久驻点的，它的活动呢就是配合县政府举办，所以每次的展期都不一样，没有仅限于在人类当港窑。那今天我们小王船过来嘛，过来之后呢，配合咱的7个角头，听说从明天开始先展览我们樱桃港，听说是展期3个月，然后再来就换下一个角头，非常推荐可以来这王船文化馆看一下我们王船信仰。我们进来第一个，这里就是妈明山的文化。进来之后逛了一圈，真的发现很多在地的民俗信仰都有在这里展览，真的是蛮推荐的。这是展期的重点之一。有在关注东港银网的人都知道哈，樱桃港8年啊，抽签抽植物的时候没有中过温王教啊，因为他们是上世代的人的一些纷争，或许是王爷公要给他们惩罚，就是100多年来樱桃港抽植物抽到王爷叫，下一颗丁比架颗，终于咱樱桃港得温王啊，当个真正的架颗你的那个时候呢，那个心里的感触一定是更深。好了，那我们刚才那边就是常设展嘛，这个就是活动展哈，每次展期不一样。有没有看到我旁边上面那一艘大王船？那个就是常驻的王船。我们刚才拖进来那个像小王船，展期2年。我们现在进来这里就七桥头特展，这个展期就是樱桃港开始吧，那我们进来这里呢，就是会有我们历年的大千岁的姓氏、千岁爷的衣服，还有各科年、各角头的植物都在这里了。五哥，你说这个是啥？他这边就解释为什么当初我们一直100多年都看不到翁阿公的那个原因。对，我刚才影片有讲了，为什么8多年来咱顶头角根本都没抽过文王，就是这个故事。我们这次后科丁比加科也在更丢文王啊，我们遇到国宝了，王尊州的国宝啊，这些都是我们无用不要做。你讲你参悟到今嘛，你参悟几科啊？足久啊，做几多较紧啊？东港进出嘛是各样做王尊啊。各样做王尊，70几回各会在做。我们旁边这里呢，就是在折那个7个角头的颜色的植物的衣服。我们老板娘去折了一个，这是5000水。不对啊，我们今天是顶头港，那是更温哦，去重折。这个很难，很难，很难。我先练习一下。好多人在折了，好不好？各位欢迎来我们文化馆里面这里参与一下这个热情。从樱桃港开始呢，这里就是在讲我们7个角头如何形成，好，再来就是我们担任的植物的内容这里都有蛮详细的。自己拿7个角头这张图最明显再来这里就是我们的7个角头的颜色跟植物这是我们鳌科跟丁比架科的记录。我们现在在做什么？我们在讨论我们100多年前的纷争。我想讲的就是说，我参与东港银网这3科了，新挑架科开始，我跟他们的第1年开始。一直到现在，未来的丁比架科，我至少有看到咱顶头港真的是非常认真的努力，想要挽回这段历史的痕迹。跟他们出门，我有所感动的，只要是能做的、愿意做的，能跟欧亚公做的，那祈求欧亚公原谅的事情，他们就是每一样都愿意去做。这个号包行员，那我呢讲那7角头，伊家照7角头的颜色，它全部都折完了。你是吃饱太闲噻？好难折，好难折，你折多久半小时可能超过吧。干厉害，真的厉害。好哥，我们刚才那个是2楼的展区嘛，然后我们现在继续往上，再来这几乎都是玩船的东西啦。这是咱的丰港德龙宫银王紫鹤紫湖的王船。这就是咱的和温压煞科仪，有咧参悟营的拢知这个科仪超重要。对，这个就是常驻的我们的王尊超大烧里面这里还在布置中这是我们的王尊天宅来的物件它天宅用的用品物品我们等一下再上楼听说等一下上楼那边可以看到船的全貌。我们在迎王前咱王尊这后有一个开工王尊的科仪啦，王尊开工完那个就是一个非常神圣的一艘王船，不要轻易的去触摸它，上面会有灵，会有
红春宫的水手，他们其实都已经有领的来对啊，不要去随便去侵犯他们。所以啊，为什么那时候东港银王的禁忌那么多？不要说禁忌啦，保护大家，不管是男生、女生、小朋友也好，咱出门就是安全上重要哦。咱前面嘛在顾家己啦，但是让我们不要白目就好了。这里真的很漂亮上面都是有我们360度的环绕影像刚刚有那个和温亚萨的影片，这个真的要花时间在这里看的我们继续上楼，这个就是我们银王仪式的科仪跟流程，然后这是我们银王的队伍，咱的锣、旗子，然后两伞，阿不咱的叫几个角头基本的队伍就是这样。现在来到这里，就是我们的科年的大千岁的灯。这很酷哎，还有做这个爱天府的这个摆设完整呈现了，这个真的不容易。壮观吧，这就是我们王船的全貌啦。这个很酷，我们在王船这里，它这个有一个可以移动，然后来看一下王船里面的内容，好酷哦，很酷哎，那是一个镜头，对不对？算镜头。好，哥，我们现在回到1楼啊，1楼这里有一个参观动线，它这里面很特别的，就是它有一个现在是没有开放啦，它这里有一个沉浸式体验，就是你站在中间，然后它有360度的环景，让你站在中间，让你体验你就是站在银王的感觉。各位下次有机会来，欢迎来这里体验一下。好，那我们今天王船文化馆一日体验，我们跟欧亚公来这里开箱。手工完成欢迎各位有空趁这个展期这2年内可以看到那一艘船，还有那个七角头文化特展过了特展之后，或其他展期也是不错啦欢迎各位有空的时候来东港屏东王船文化馆，全台各地的王船文化，我们传统信仰继续维护，继续维持，棒，好不好？我们下次见。